圣诞节即将来临，伦敦城内也同步上演着各种各样的爱情纠葛。皮特终于与女友茱莉亚走进了婚姻的殿堂，他的挚友马克也同样深爱茱莉亚，却只能默默地祝愿他们幸福，并请来了乐队为婚礼助兴。茱莉亚偶然发现马克拍摄的婚礼录像中竟全都是他的特写，心中惊讶不已。圣诞夜来临时，马克终于鼓起勇气，用写卡片的方式对茱莉亚表达了自己的爱意，而茱莉亚给了他轻轻的一吻，抚慰了马克孤单的心。另一边，皮特的另一位作家朋友吉米意外发现深爱的女友一直在背着他偷腥，精神受到了很大打击。为了治疗心伤，吉米独自来到法国南部度假，并在那里邂逅了来自葡萄牙的女佣艾莉亚。艾莉亚悉心照料着吉米的生活起居，给了他创作的灵感和重新去爱的勇气。假期结束后，艾莉亚返回了葡萄牙，吉米也回到了伦敦。分开的日子里，他们都默默学习了对方的语言，以便见面后能够与彼此流畅的沟通。借着圣诞的魔力，吉米冒着寒风搭乘夜班飞机来到葡萄牙小镇，向艾莉亚求婚。有情人终成眷属。新上任的英国首相大卫也没闲着，刚搬到唐宁街，他就对漂亮的女秘书娜塔莉一见钟情。正巧美国总统访问英国，也爱上了美丽的娜塔莉。大卫误以为娜塔莉对他无意，只好斩断情丝，将娜塔莉调到了别的部门。直到圣诞夜收到娜塔莉的表白卡片，大卫才明白了她的心意。他走到娜塔莉所居住的街区，挨家挨户敲门，终于找到了她的家，并重新赢得芳心。大卫的妹妹凯伦已经结婚，老公哈利经营一家公司，两人还有一对可爱的儿女。看似平静无澜的婚姻，其实暗藏着各种窗口。哈利的女秘书米娅一直对他倾心，哈利没有经受住米娅的诱惑，给她买了一条金项链作为圣诞礼物，却只给妻子凯伦买了一张 CD。 凯伦发现这一切后伤心不已，她没有哭闹争吵，而是平静地和丈夫一起看完了女儿的圣诞演出，并冷静地表达了自己的看法。哈利听后心中十分愧疚，最终选择了在圣诞夜回到妻儿身边。哈利公司的职员萨拉一直暗恋工程师卡尔，但因为一直要照顾患有精神病的弟弟，萨拉始终不敢追求属于自己的爱情。在两人的恋情遭遇滑铁卢后，卡尔选择了守在一旁，等待他准备好接受爱情的那天。圣诞夜，萨拉依然陪伴在弟弟身边，给了他亲情的温暖。不幸的是，凯伦的老友丹尼尔在圣诞节来临之际失去了妻子，身边只剩下11岁的继子山姆。山姆的初恋并不顺利，整日闷闷不乐，丹尼尔便耐心地开导他，并鼓励他加入学校的乐队，和暗恋的女孩琼一同参加圣诞晚会的排练。晚会很成功，只是琼在圣诞节后就要随母亲一起回到美国了。山姆一路追到机场，闯过层层安保关卡，终于在琼离开的最后一刻向她表白，而丹尼尔也遇见了属于他的下一段情缘。曾在皮特婚礼上做侍应生的英国小伙科林一直遇不到自己的真命天女，却在去美国旅行时意外交上了桃花运，还给自己的好友也介绍了一个女孩。科林归来那天，机场里人山人海，人们拥抱亲吻，诉说着思念与不舍。伦敦的冬天好像也不再那么寒冷了。圣诞夜让一切都有了可能，真爱的魔力就在这样的夜晚，伴着月光洒落在温暖的人间。